稻盛和夫给年轻人的五条忠告，一个人想成大事并没有那么难。我们一起来听听。随着经济社会的发展，在迎接更好的物质生活的同时，我们也面临着更大的社会竞争和生活压力。许多年轻人在人生选择和未来发展的过程中，难免会觉得迷茫和惶恐，不知道自己该何去何从，更不知道该如何在逆境中从容度过。很多时候，我们之所以会失败，缺少的并不是能力，而是心态。有些道理，不要等到错失了机会之后，再来后悔曾经没有早点懂的。看不清未来方向的时候，不妨来听听稻盛和夫是怎么说的。稻盛和夫是世界著名实业家、哲学家，他凭借自己独特的人生哲学和经营哲学，使自己创立的两家企业均成为世界500强，被称为日本的经营四圣，也是季羡林、马云、张瑞敏等知名人士最为推崇的经营大家和人生导师。在《稻盛和夫给年轻人的忠告》一书中，就有关于人生抉择的思考和为人处事的感悟，对现在年轻人的迷惑有着独特的见解和指导意义。如果你能静下心来翻阅这本书，那么也许改变的不仅是你处事心态，更会改变你的人生走向。一个人想成大事，其实并没有那么难。稻盛和夫表示，当你能够理解这五条忠告，你会发现很多困扰你的问题都能迎刃而解。一、越成功越伟大，就越该谦恭行事，骄则满，满则溢。在人生低谷时，我们往往小心翼翼，如履薄冰，自然不会有傲慢的情绪，反而是功成名就之时，很容易让人心绪不稳。但其实越成功越伟大，就越该谦恭行事。古往今来，太多的人一旦有所成就，就会骄傲自满，甚至目空一切。人一旦被骄傲支配，就会心浮气躁，失去理智，也失去对现实的判断能力，总觉得自己比别人强，更无法用平常心去尊重别人的建议，所以最后的结果也显而易见。居里夫人一生得奖无数，有朋友到她家做客，发现她的小女儿正把英国皇家协会的金质奖章当作玩具。朋友问她为什么，居里夫人表示，得到的荣誉越多，就越不能当一回事，否则将会被困于荣誉中，一事无成。是啊，越成功越伟大，就越要让自己保持平常心，谦恭行事。只有这样，你才不会沉浸于已有的成就中失去自我，而是会继续努力。任何的成就都只是你人生的一个阶段，并非终点，只有不断超越，才能成就辉煌。二、努力工作是成就人生不可或缺的要义。如果问现在的年轻人，努力工作是为了什么？大部分人的回答都会是为了钱。为了钱没有什么不对，有经济基础才能有上层建筑，维持生活是工作的重要原因之一，但是工作的意义远不止于此。工作还可以帮助一个人思考和清晰自己的追求，探索自己想要做什么，适合做什么，最后实现人生的价值。稻盛和夫强调，工作还有一个重要的意义，那就是通过日复一日勤奋的工作，来锻炼人们的心智，提升人格品质，实现自我成长。所以在稻盛和夫看来，努力工作是成就人生不可或缺的要义。迷茫的时候就努力工作吧。三、以高目标为动力，清除不良品质。在这个高要求、充满竞争的社会里，我们就是一群在永无止境奔跑的人，永远都是进行时。如果你止步不前，那么你相对于其他努力的人，其实就是在不断退步，最后你也将一事无成。所以你不应该轻易懈怠，屈服于生活的残酷。如果你想要更进一步，你就需要有一个较高但又符合现实的目标，作为自己动力的源泉，然后全力以赴去实现它。稻盛和夫曾提出，实现新的计划关键在于不屈不挠，全心全意。所以以高目标为动力只是一个前提和基础，最重要的还是在于你将它付诸行动的过程。在努力的过程中，我们可能会产生很多负面情绪，比如偶尔失败带来的灰心丧气、自我怀疑，比如懈怠厌倦、想要半途而废、没有恒心和毅力，比如对未知的恐惧、对新生事物的迷茫和担忧。这些情绪和人性自带的弱点，都是我们成功路上的绊脚石。如果我们对它屈服，那么你也将永远和你想要的未来失之交臂。人想要做一件事情，必然要付出代价。如果你连坚持下去的能力都没有，那你又谈什么梦想，谈什么实现自我呢？学会自我消解前进路上的负面品质，你才能更接近成功。四、每天进步一点点，不断突破自己。这个世界上没有一蹴而就的事情，有的只是不断的努力和提升自己。每天进步一点点，对于你的人生来说，就是一个质的飞跃。要想成就更好的自己，就要学会不断突破自我，
永远待在自己的舒适圈中，只会让人安于享乐。只有拥有挑战的勇气，尝试走出来，你才能实现自我成长和蜕变。当你觉得迷茫的时候，其实不必把目光看得太过长远。很多人总是习惯计划未来，却反而忽略了现在。真正正确的态度是对未来有一个大致清晰的方向，但生活的重心还是需要放在眼前的事，过好平凡又充实的每一天。一天天的累积，最后会创造出一个全新的你。不要小看每一天的进步和成长，量变终究会带来质变，你的努力是最不会辜负你的事情。五，成事者都追求完美。这里所谓的完美，并非是指事事强求的作态，而是拿出自己最认真专注的态度，将事情做到自己能力范围内的最好。世界上并没有完美的结果，有的只是完美的态度。成事者都追求完美，当你对自己高标准严要求时，生活也会回馈给你同样的认真。不管是做人做事，都不能抱有侥幸心理。如果你总想着错了大不了就改，那你的生活和事业必然是在走下坡路，因为你永远不知道你的失误到底会不会有改正的机会。所以我们平时就要用心做事，事无巨细地对自己严格要求，注重细节，把握基础。哪怕再小的事，也要秉持着做任何事都要完美主义的精神，拿出百分百的用心。只有这样，才能将追求完美变成自己的内在品质，进而转化成一种积极的生活方式，造福你未来的人生。其实稻盛和夫年轻时的境遇，如今的年轻人也时常能够碰到，无论是学历还是事业都平平无奇，没有什么拿得出手的特长，普普通通，庸庸碌碌，好像一辈子都要在平庸中度过。但其实没必要哀叹生活，你的命运依旧掌握在你的手中。如果你不满意现在的处境，你大可以从稻盛和夫的忠告中端正自己的态度，好好努力和坚持改善生活。就像稻盛和夫一样，静下心来，韬光养晦，实现卓越的人生。正如稻盛和夫在书中所说，人生的阴晴之分不是幸运和不幸运，而是取决于自己的内心。在困境中绝不能放弃希望，在取得成功的时候更需要持有一颗感恩之心，谦虚之心，必须时刻竭尽所能进取向上。人如果认识到了这一点，就能改变自己的命运。往前冲吧，相信前方有曙光。今天分享的文章到此结束，喜欢请订阅按赞分享，祝大家晚安。